单车市集超爱却喊太贵，是不是常听到好想买，可是一次付清太硬？听到这句真的很想翻桌吧？分期方案就是止痛药，顾客压力小，敢立刻下单，你完全零利率，1天快速回款，现金流爽爽走。不要再让单车在店里积灰尘，要让它直接奔驰在马路上。别客气，快把分期准备好，让顾客把梦想单车立刻牵走。